由布莱德比特和里奥纳多两大男神主演的电影《好莱坞杀人事件》，从开拍消息释出就备受期待，改编震惊好莱坞的真实案例，把女明星莎朗蒂虐杀事件翻拍成大荧幕作品。电影预计7月上映，剧照抢先曝光。布莱德比特戴着雷朋眼镜，一派轻松地坐在高尔夫球车上，一会儿又帅气地走在尘土飞扬的道路上。另一位男神里奥纳多拿着枪，霸气地从卡车一跃而下，但他也可以很活泼地跟女舞者一起劲歌热舞。电影《好莱坞杀人事件》日前宣布杀青，官方公布剧照，让观众一睹未快。网络媒体，这位奥斯卡得主饰演电视剧演员，布莱德比特饰演他的替身，马格罗比饰演女星莎朗蒂。背景设定在1969年，电影由昆汀·塔伦提诺执导，这不是他第一次和小布与里奥纳多合作。鬼才导演昆汀·塔伦提诺之前分别和布莱德比特合作过《恶棍特工》，和里奥纳多合作过《绝杀令》。新片《好莱坞杀人事件》改编自真实事件，还原1969年26岁的女星遭到曼森家族虐杀，震惊全美国。因此翻拍消息一出，受到美国人民和影坛人士的高度关注。剧组逼真重现60年代的街景，不论店家灯牌和道具都非常复古。当时嬉皮文化正流行，因此布莱德比特和里奥纳多也还原当年的穿着、梳着油头登场。这是两大男神第一次合作，也是他们睽违3年推出的作品。有昆汀·塔伦提诺大导演加上巨星加持，阵容超坚强，让电影未演先轰动。